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。今天又降温了啊！昨天晚上就下雨啊，现在是10几度了。以前还是26、7度，现在是10几度，立马降了10几度啊！哇！今天在这个马路边做一个简单的，就是毛肚啊，做个简单的爆炒毛肚。家这现在这毛肚太贵了啊，1斤毛肚45啊，我记得原来都30块钱的，就买了1块钱的小葱，哎呀，还是葱便宜，你看这么多才1块钱。今天用小葱炒毛肚，哎呀，老好了，行吧，直接就切吧，赶紧做，哎呀，太冷，这还有刮风呢啊！现在正好是不下了。一会儿还得下呀，天气预报看着12点啊，又开始下了。现在是小，特别小，滴答，赶紧炒。哎呀呀，请我的宝宝！这毛肚省事儿啊，这不用切呀，都切好的。哎，就直接点火了。这个快，这烤，油呢？油的。哦，哎，给刮风了。倒点油，少倒点，省点油吧。你看这刚买几天呢，这半桶油没了。哇！哎呀，忘了，辣椒段，这还没准备配料呢。行了，不放大葱了，辣椒段别了。哇，放点豆瓣酱。哎呀，哇，冒烟了。把这个先放点辣椒段吧，辣椒，哇，小葱，哇，这个，这个，少放点豆瓣酱。哇，这香味立马就窜出来了，还有葱香啊！哇，哎，这熟了，这么快呀！我直接放毛肚吧。哇，这是不是还得放盐呢？啊，尝尝味儿。放一点点。这个豆瓣酱自带盐味儿啊，这买豆瓣酱就省着买盐了，太厉害了！少放点，哎，这火又上不来了。这是不是就熟了啊？这毛肚本来就爱熟啊，主要是切的大。熟了，就要这种嘎嘣脆的感觉。这怎么还出水呢？哎，这就厉害了！看看这个台阶正好啊，正好这桌子好啊，当桌子用啊。哎呀，今天买了8个大肉包子啊，给他们吃大肉包子，我吃馒头。8个大肉包子，哎呀，我尝2个，这还有点温度的，看看这大肉包子老大了，我先尝尝。甜的，哎呀，甜的，给他们吃吧，这大肉包子。
8个，一人俩，掰开，掰小点，要不这不爱吃啊。这肉的还不一样呢啊！8个，一人俩，还剩俩。小黄小短腿吃3个，小白吃2个。哎呀，这有肉他就爱吃了。干啥，小短腿？不愿意吃3个呀？不愿意吃3个，吃2个。赢了，小短腿，这家这3个的。小白，一块吃吧。反正现在对于这种美食来说，你们也不抢啊。要是大肉啊，呱呱就抢了，还得闻味儿啊。哎呀，小短腿人家吃的太快了啊！一口一个呀，吞呐，太厉害了。这吃完晚上不用吃了，一天只能现在喂一顿硬的啊，吃饱得了。晚上吃点零食吧，现在太胖了回来。你看小黄又不吃了啊！一会儿让小短腿吃吧，小短腿厉害了，今天又抄上了大肉包子。行了，我也吃点。天气冷啊，今天必须得喝点吧。你看这个位置比较好啊，你看这还道边上一个小空地，还有车挡着。喝完就在这睡觉了，太冷了，盖着被窝睡。哎呀，太好了这个。哇，哎呀，这大馒头1块钱一个，包子也是1块钱。啊呀，又刮风了，赶紧吃。哎，炒这个快呀，这连吃带做也就不到1小时。喝着了，这杯子好，正好每天就喝这点，就正好了，不能多喝呀。哇，看看，吃饱了暖和。这家伙太冷了，这得降温好几天呢，明天还得下雨呢。这家伙，完了，这家腰会凉了，看看脆不脆？毛肚啊，这老贵了。太香了。这个酸的吃好了。今天下雨，本来是想简单做点，但是这简单做点吧，它也不省钱，加上这毛肚太贵了。这毛肚刚脆了，这没多少啊，呀，30多块钱就口没了。小葱好吃。喝一个。这口深了，哇，一股热流啊，一泻千里。哎呀，太辣了。
哎呀，这大馒头太好了。你看，哎呀，蘸汤吃上，这汤也挺好玩，哇！喝一个。辣。